可以一瓶观赏。对，哎，我们有很多这种各式各样的。我们他们家是一品官宅啊，所以里面有非常多的建筑是非常有很有意思的。对对对对对，推动我们这样的一个文化。好，今天我们在这个由文化部所支持的哈中台湾我们的那个设计营造哈啊艺文的博览会，那么参加的团体非常多。那么过去三四十年哈，我们的社区营造哈，那么推动以来哈，有非常好的成果。这个是很多的，因为热心社区营造的朋友呢，全力的投入。那么政府呢，也跟这个学界还有社区的人士共同来努力，成功的凝聚那么各社区呢那么对自己互相的认同，对自己社区的认同，那么这是一股非常重要的力量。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上呢，希望将来我们的社区营造呢能够继续去发展，然后能够有一些创新，那么朝这个地方创生以及母语社区还有这个母语家庭这个方向共同来努力，然后创造我们的文化能够继续传承发扬，而且呢能够为地方带来更多的一些发展。谢谢。稍微稍作片刻的休息待会呢，我们就会来进行。